哎呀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啊！这些东西呢，早晚都是个麻烦。而小姐，这个烫手的山芋，你可得想好了怎么处置。说了这么半天话，也不请我喝杯茶，说不过去吧。不用这么害怕吧，我又不会吃了你，只要二小姐肯亲口求我，我一定会尽全力帮你。